该起床了，起床了，你这个贪睡鬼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快点起床，该去学校了，还在睡梦中吗？再不起床的话，我要抓痒痒了。你要早睡早起，还想睡吗？我可以多睡一会吗？我太累了，起不来。妈，我睁不开眼睛，只能再睡5分钟。我数到三，快点起床，快点，否则你要迟到了。我醒了，你不用叫我也没关系，我已经醒了。哇，你自己起床的吗？你没有听到闹钟吗？不要打瞌睡了，坐好，看看谁先起床了。你还在沉睡，伸展下你的身体，以后我不会再叫你起床了。